么大了的？你是应该这条还是这样？嗯。
今天把这边给填平了，然后下一步应该就是打水泥了，把它给彻底打平。但是呢，这里的石块我现在还没有动它，还没有给它打平，因为自己的技术始终还没有练到家，越打越难看，所以就暂时把它放在这里。然后因为昨天下雨，也看到了那个大暴雨，把这边的水从后院给我流出来了。那个水它要把这里的泥土全部给冲到这个院子里面，然后第二天我还要来扫，所以我今天就把这些泥土全部给它铲过去填平那边了。然后坝子也是下了大雨冲刷了一下，没有那么多沙子了，今天把它给清理出来，看到就非常的平稳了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